酒你终究还是让我喝了，你们，请儿你骗我，大王为了我们的孩子，这都是为了我们的孩子。终究还是你赢了，金叔，父亲说的对。 斗不过你，我这辈子都不过你。你一直想知道父亲去世的时候说的那句话，他说你不如你妹妹。金叔在一开始。 韩国真正的王，我一直背负着这个阴影活着。今天我终于解脱了，我这辈子。 结束了，今后你不用再面对我，不用再承担任何责任。我们兄妹的悲剧，是这个时代造成的。你先走一步，留下我去改变这个时代。从今天起。 就是韩国的王。